拜登总统当选之后，我们是匍匐在地等待了两年，就是 McKinsey 议长和美国三权鼎立，在过去两年是三权归一啊，对我们来讲极为的威胁啊，危险。我可以告诉大家，爆料革命能经历过去的2021、2022年，再也没有比2021年再危险的日子了，永远没有了，永远没了。我们的老椅子，最起码5、6个人，在2019年、2020年被共产党弄起来以后，所有的警察、所有的中共的办案人员都会说一句话：“郭文贵完了，什么狗球爆料革命啊！”拜登总统上来第一个收拾就郭文贵，民主党第一个收拾就郭文贵，全美国司法、国会都被拜登总统控制。2020年、2021年到2022年，中共国内部的和中共国想加入爆料革命的超过90%的人都退却了，原来加入爆料革命的都在跟下来了啊！这是让七哥最最欣慰的。谁说中国人不勇敢？谁说中国人不忠诚？谁说中国人不团结？爆料革命都给你打脸！中国人忠诚、团结、勇敢，看跟谁，跟着七哥爆料革命，中国人多么的勇敢！我觉得比任何民族、比任何所谓的群体都安全、都团结。我们证明给世界看，这就是为什么国内的很多体制内的人跟我说：“七哥，没人相信。”你能不能等到麦肯锡到来呀？美国的三权鼎立，三权归一呀，而且三权归一这个权力，第一个要干的就是咱们，而且这三权还加着一个世界上最邪恶的中国共产党，最邪恶的独权，然后这个邪恶的共产党有半个地球的国家政权是跟他是衬在一起的，利益相关的，剩下的那一半里边的一大半都跟他有利益关系，不敢说话的，所以全人类超过90%的国家不会跟我们站在一起，而最巨大的美国三权，全人类的90%的权力又成了我们对立面，然后再加上邪恶共产党，你告诉我们多么的黑暗，多么的危险呐！两年之后，我们的新中国联邦秘书长长岛哥带着我们的战友在黑暗中。在七哥最痛苦的时刻，你觉得那10月7号是117，是偶然吗？冲向凤凰城，他和妮蔻小王子带着所有的战友，在黑暗中杀出一条血路，何等的精彩呀，何等的传奇呀！